二一，请启动。谢谢，欢迎。由市长的带领之下，启动了我们 Day One 的璀璨高空烟火。在我们第一幕将军吼，以雷声烟火作为开场，加上吼字特效，破敌式烟火设计，让观众快速进入情绪当中。中段再以红色、金色代表着气势，让开幕场的气势达到最高峰。最后再搭配冷色系点缀，让色彩鲜明。哇，看到我们最绚丽的高空烟火，长达6分钟。全场在将军渔港的朋友们，大家共同欣赏最璀璨的高空烟火，点亮将军渔港。今天 Day One 的高空璀璨烟火第二幕为大家呈现的是余晖印，在里头听到了非常温暖的歌曲哦，这是我们台南在地谢明佑明佑哥为台南400量身打造的主题曲《慢慢变台南》。将军渔港的夕阳一直以来是摄影爱好者以及游客争相朝圣的地方，也利用这个美景作为开场，有利于后续的宣传。在第二幕的余晖印烟火意象，会以特制的大尺寸金橘色的烟火，以单发方式打向空中，再以小尺寸的落叶景观类的烟火在低空处释放。以此设计，将可以在大画面中呈现夕阳以及闪闪发光的海水意象。哇，我们最璀璨的烟火秀点亮了整个将军渔港，现场50000人一起来迎接最美丽的烟火，也为我们今晚台南夏日音乐节将军吼的第一天画下一个最圆满的句点。接下来非常熟悉的歌曲是来自911的《不要再叫过来》。第三幕高空璀璨的烟火主题是盛世林。将军渔港经历了多年的观光开发，现今已然成为多元化的渔港，也是许多游客慕名前往的景点。
以五色斑斓的烟火画下句点，也象征着将军渔港的璀璨时光。金色烟火、银色烟火作为第一段的大画面，让观众感到错觉，以为烟火结束。接下来又出现三秒的空中爆闪烟火，引起观众的注意。最后以金色烟火、银色烟火、锦冠烟火以及金带柳烟火制造最后的大画面，也使得烟火的结尾高潮迭起，为我们所有的民众留下最深刻的印象，也为我们今晚的台饶有港爵留下了一个最圆满的句点。明仔加工来，明天第二天，我们的将军哦，明仔加工来哦。哇，非常漂亮的璀璨烟火，为我们今天 Day One 台饶有港爵的主题画下一个最圆满的句点。